资本的小情侣在女方家纵火，想烧死女子的父亲。而小情侣逃亡三天之后同案，警方惊讶地发现，原来不是少女的男友一人犯案，而根本是少女怂恿男友纵火烧自己的父亲。警方认定少女应该就是主谋，而这少女的父亲为了救女儿严重的呛伤，但少女完全不闻不问，冷血至极。你爸要去救你吗？头发遮住全脸，一手甚至插在口袋里，少女态度非常冷漠，涉嫌纵火烧了自己的家，父亲为了救她还躺在加护病房里，她却不道歉，感觉不出有丝毫悔意，觉得说怎么可能会，这个女孩子怎么会变成这样。我是后来又听你们说是确定这样，我觉得哦，太可恶了，天下父母亲，那哪有自己的女儿会说要做这种事情呢？当时少女开了自家后门让男友进去，还跟他一起泼洒汽油，案发后还先离开现场，代表他对整件事情不但知情，而且根本就是主谋。跟男友交往遭到家人反对，为了爱不顾亲情，一把大火差点毁了三代同堂，也伤透家属的心。原本以为少女在男友诱导下成了纵火案的帮凶，进一步追查发现她本来就曾抱怨过家教太严，加上恋情受阻，因此痛下杀机。你去道歉都没有吗？能不能点对不起爸爸吗？家属对着纵火男子拳打脚踢，实在气不过他泼油烧房子，差点闹出人命。但万万没想到，因为爱，少女才是冷血的纵火主嫌。这要还躺在病床上的父亲如何接受？中立新闻吕荣生、周瑜汝新北市综合报道。